俄车队险遭全歼，328枚海马斯火箭弹已经发射，北约30万军队待命。俄教官爆料，俄乌战争电子战存在巨大差距。FA-18装备标准导弹，俄推出最新温压火箭弹。最近一段时间呢，俄罗斯在苏梅的动向越来越明显。恰巧乌克兰第53机械化旅就在苏梅边境地区发现了一长串的俄罗斯军队。从视频中呢可以看出，这支俄罗斯车队有超过14辆军车，绵延200米左右。而且貌似是因为在俄罗斯境内，所以这些卡车招摇过市时，附近并没有守备军队。而面对这条大鱼，我们来看看53旅是如何让俄军在连人都没有看到的情况下险些被全歼的。由于车队走的是乡间小路，仅能容纳1辆军车直行，所以53旅首先用无人机袭击了车队最前方的车辆。不过呢，飞得高了一点，擦过了第1辆卡车的车头，撞在了第2辆卡车上。第2辆卡车瞬间停下，连带着后方所有卡车都被卡在了路中央。视频没有拍到的地方呢，是在车队尾端的1辆卡车，貌似也遭到了乌军无人机的袭击，不过呢，并没有着火。而这10几辆卡车就这样被堵在了路中间，成为了乌军的活靶子。无奈之下，这下卡车呢只能纷纷驶离路面，朝着田野逃去。然而由于携带着极重的货物，以及轮胎没有进行越野特化，不少卡车很快就陷入泥土之中。而乌军呢则使用无人机对这些卡车挨个点名。从画面我们可以看到，卡车司机已经逃生了。可以看出，虽然这次俄军车队遭受了严重的打击，但也侧面证明了俄军在苏梅方向很有可能正在策划大规模的进攻行动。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5月26号表示，俄罗斯军队正在为新的进攻行动做准备，并正在哈尔科夫市西北90公里处集结一支规模不详的部队。即俄别尔格罗德州西部格雷沃隆、鲍里索夫卡、普罗列塔尔斯基等地区，俄军未来可在这里向南攻击哈尔科夫西北部的2个乌克兰城镇，或者是向西攻击连接苏梅和博霍杜西夫的高速公路。看来哈尔科夫地区攻击的不顺利，已经让俄军非常着急了，迫切地想要开拓另一条战线。但实际上，从去年开始，乌克兰在苏梅防线建设，其防御力丝毫不逊于哈尔科夫。就算俄军将来在苏梅搞事情，也不过是重蹈在哈尔科夫的覆辙而已。在美国解除了对乌武器禁令后，乌克兰最近采取了火力覆盖战术，打击该地区的俄军目标。6月2号，乌克兰部队放出的一张照片呢是空的 GMLRS 火箭吊舱，54个吊舱包含了6枚 M31 火箭弹。也就是说，最近这几天呢，乌军光是一个海马斯阵地就打出了324发火箭弹。在6月份的最初几天，乌军频繁使用该武器攻击俄罗斯的地面目标，几乎每天都有俄军目标，例如 S-300遭遇海马斯打击的消息。6月2号上午，乌军使用海马斯被摧毁的别尔格罗德州舍别基诺工业区的一个俄罗斯军事基地，在基地现场呢，可以看到被海马斯炸毁的伊斯坎德尔导弹残骸，清晰地展示了该基地被俄军用于军事目的。不过，俄方依旧坚称这是民用市场。值得一提的是，之前美国提供的海马斯弹药相当有限，因此乌军对海马斯火箭弹珍惜使用程度基本和有限的风暴阴影是差不多，只能用于打击高价值的战略目标，比如重要的雷达系统以及高级军官。而在610亿军援抵达之后呢，乌军的账也显然富裕起来了，7万美元一发的火箭弹也是该用就用，只要能达到效果，就必定不会对俄军手软。同时，短期内高强度的大量使用北约高杀伤性武器，能在短期内对俄军造成巨大的伤亡，这会极大程度地动摇俄罗斯的军心。目前，俄罗斯部队合同兵占绝大多数，他们大部分都是俄罗斯贫瘠地区的人民，为了高薪而加入俄军。如果伤亡率保持在一个相对平稳的状态，俄军的军心尚能保证，但一旦在短期内产生了大量伤亡，那可就不好说了。比如在沃夫昌斯克，俄军又开始撤退了。目前乌军已经渡过了市中心的河流，开始向北进攻。乌克兰霍尔蒂察集团军发言人沃洛申中校表示，乌克兰军队控制了大约70%的沃夫昌斯克城区，而俄军完全不敢与之硬碰，只敢使用炮兵远程打击河流上的过河点。
之前大兵说过，沃夫昌斯克河上的3座桥梁已经被俄军炸断，而乌军呢，通过架设简易桥梁的方式将士兵送到了城北，在没有装甲的掩护下，依旧打下了东南部分的中心区。而之后，由于俄军炮火的骚扰，渡过河流的乌军其后勤可能会受到挑战。为了避免陷入背水一战的状态，乌军应该加大在该地区的火炮投入，以压制俄军火炮，向城北输送持续性的兵力。而在顿涅茨克北部，俄罗斯在上卡米扬斯克以东和罗兹多利夫卡以南推进。乌克兰总参谋部报告说，6月3号，西维尔斯克方向是前线最激烈的地区之一，而之前俄军在该地区的活动并不算太明显。看来这又是俄军的弹性攻势，也就是说，俄军的激烈攻势只会持续一小段时间，持久性不强。很快，俄罗斯的进攻部队就会陷入疲软状态，就像现在沃夫昌斯克挨打的俄军一样。最近一段时间呢，赫尔松地区的俄军也不太老实，经常在第聂伯河三角洲地区发动进攻，妄图清理占领东岸的乌克兰军队。不过，虽然占据了地形优势，但是俄军的数次攻击均被乌军打退了。在俄乌战况焦灼的同时，北约也开始行动了。根据电讯报报道，北约正在开发多条陆地走廊，以便在欧洲和俄罗斯发生重大地面战争时，快速将39万美军和装甲部队赶到前线。北约官员表示，一旦欧洲有变，30万美国士兵将在5个港口登陆，并沿着预先计划的后勤路线进行引导，以应对莫斯科可能发动的袭击。自从去年在立陶宛维尔纽斯举行的峰会上，北约领导人同意准备30万名士兵，保持高度准备状态，以保卫联盟以来，后勤路线规划已经成为一个关键的优先事项。现有计划让美军在荷兰鹿特丹港口登陆，然后登上火车将他们运到德国，然后前往波兰。北约后勤司令部司令亚历山大·索尔弗兰克中将告诉《每日电讯报》，乌克兰因俄罗斯对后勤系统的远程导弹袭击而深受其害。如果从荷兰进入的北约部队遭到俄罗斯的轰炸，或者北约港口被摧毁，北约将把重点转到意大利、希腊和土耳其的港口。从意大利港口，美军可以通过陆路通过斯洛文尼亚、克罗地亚到达与乌克兰接壤的匈牙利，或者是从土耳其和希腊港口运送到保加利亚和罗马尼亚，抵达乌克兰边境。在这些后勤走廊，北约军队将不受当地法规的限制，可以自由运输货物，而不受正常限制。但同时，索尔弗兰克中将警告，北约的港口，比如荷兰、德国，被认为特别容易受到俄罗斯导弹袭击。目前，北约只有5%的必要防空系统来覆盖其东翼。北约后勤司令部指挥官担心，现在北约的地对空能力无法保障其关键的后勤枢纽。弗兰克中将表示，我们必须得出这样的结论。很明显，正如我们从阿富汗和伊拉克所知道的那样，我们不会建造巨大的后勤基地，因为他们将在冲突局势的早期受到攻击和摧毁。6月4号，一位担任 Storm-Z 部队教官的俄罗斯军事博主发布了一份投诉清单，详细说明了俄罗斯军队在击退乌克兰无人机方面面临的苦难，并且声称有效和普遍使用无人机现在是乌克兰击退俄罗斯进攻能力的主要因素。不得不说，这位俄罗斯教官的认知呢还是比较清晰的。同时，在这份清单中，他还提出了乌军和俄军在无人机方面的6点不同。首先呢，是乌军的 FPV 数量与俄军相比存在巨大的优势。在突击部队中，乌军和俄军的 FPV 数量大概是3至4比1，在机械化部队中，这一比值将上升至惊人的10比1。其次，现在乌克兰地面部队中也拥有专门和集中的无人机部队，这使得乌克兰军队能够更好地将侦察和攻击无人机能力整合到基本的战术演习中。相比之下，俄罗斯军队就缺乏集中和有组织的无人机部队系统，以及足够的电子战和电子侦察能力来对抗乌克兰无人机。另一位军事博主强调，在阿夫迪夫卡战役中，专门的乌克兰无人机部队在阿夫迪夫卡方向对未受保护的俄罗斯装甲力量造成了严重打击，并且抑制了俄罗斯在该地区的进攻能力。这位博主强调，由于俄罗斯国防部没有集中供应机制，因此向俄罗斯军队提供 FPV 无人机以及所需的电子战系统是地方部队或者志愿者想办法提供的。也就是说，俄军的无人机程度全看地方部队的主观能动性。
俄军高层并不会给予统一的培训或帮助。这也许就是我们在网上能看到乌克兰无人机无论是视频质量还是数量都要远胜于俄军的原因。前俄罗斯航天局局长德米特里·罗科金也对俄军现在拉胯的表现进行了批评。大兵认为，就算俄罗斯军队回过味儿来，但随着俄军高层尚未结束的大清洗以及基层部队指挥系统的僵化，在短期之内，俄军的无人机化程度仍然会远远落后于乌军。最近，一名摄影师在中国湖海军航空武器站以北约60英里处发现了一架奇特的 FA-18。这架大黄蜂在机翼下携带了一枚海军用的标准6反舰导弹。标准6最初被设计为一种箭射导弹，可以对抗远距离的空中威胁，包括飞机处于末端的弹道导弹，甚至是高超音速导弹。和 S-300一样，标准6还可以用于打击高优先级的地面目标，比如防空基地和军舰，充当准弹道导弹。美国陆军也将其作为地面发射武器，用于对地攻击。一般来说，标准6使用 Mk41垂发系统进行发射。3年之前就有消息称，大黄蜂可能会装备标准6，但从未得到海军的正式确认。如果标准6能够通过大黄蜂发射，那么它将大大加大美国海军舰载机的攻击能力。在箭射时，标准6的射程可达到370公里。如果从高空发射，标准6的射程将大大延长，让美海军可以在安全的距离对地方高价值目标进行打击。目前，超级大黄蜂可以使用鱼叉执行这项任务，可以击中大约120公里范围内的目标，而标准6的射程是其3倍以上，并且速度更高，这将使得美军的打击体系更加的复杂。与军舰相比，飞机可以从难以预测的地方发射，从而增加导弹的命中率。同时，标准6是一种网络化武器，可以使用其他平台提供的数据，比如 F-35或者 E-2D 鹰眼。配备标准6的超级大黄蜂能够利用海军的联合网络打击架构，扩展其打击范围和精度。同时 ，FA-18上的标准6也可以由其他平台指挥发射，这将使得该武器的攻击更加难以防御。如果海军真的将标准6作为空射武器，我们可能会看到其他军种效仿。美空军的 F-15EX 也可以携带这种武器 ，B-52和 B-21等轰炸机也可以利用其独特的属性，在空对空和空对地的任务中发挥作用。不过，目前我们尚不能确定未来美军是否会在大黄蜂上装备这种武器。不过，美军最近一系列的动作说明，他们正在加紧对空射巡航导弹领域的投入，以达到和俄罗斯相同的水平。6月14号，俄罗斯公布了其最新的温压火箭发射器 TOS-3 龙，该装备被俄罗斯国防部归类为重型火箭器。据报道 ，TOS-3 系统建立在 T-90坦克底盘上，并配备了220毫米火箭弹，这是俄罗斯重型火箭弹系统的常用口径。军事专家安德烈·哈里克指出，与其前身相比 ，TOS-3 的发射管数量减少了。最初的 TOS-1 有30个发射管，轮式 TOS-2 有18个，然而 TOS-3 只有15个。这表明新型号的发射管有减少的趋势。预计 TOS-3 将使用 TOS-2 的弹药，射程可达15公里。射程的增加可能导致非制导火箭的更大分散，降低系统的精度，并将其变成大范围打击而不是精确打击的武器。除此之外 ，TOS 还配备了龙式装甲，以增强车辆对自杀式无人机的保护。从现有情报来看 ，TOS-3 上并没有进行革命性的创新，更多的还是在 TOS-2 上进行了一些改进。这也侧面说明了俄罗斯在远程打击武器领域的科创能力已经陷入了停滞。对此，各位有什么看法？欢迎发表在评论区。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我是大兵，我们下期再见。